一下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露露。那其实这个因为那个现在是潜水季，所以环境资源协会珊瑚体检组的人是比较常在下海，所以今天就由我帮他们来跟大家介绍。那因为十年前其实我也是负责珊瑚体检计划的。然后珊瑚体检其实简单来说呢，就是帮珊瑚做体质健康检查。那其实从2008年就是由NGO 负责招募，就是民间的一般潜水员担任志工开始进行调查。那一进行呢，就一直每年固定调查，持续到今年是第十年。那范围其实非常广大，就是遍布台湾所有有珊瑚礁的地方几乎都去。那其实我觉得珊瑚体检很特别，因为它其实是一套就是以科学为基础设计好的一个简易 SOP 的科学调查。所以参加珊瑚体检，你不用是科学家，不用有调查科学经验，然后也不用海洋生物背景，甚至你没有生态知识也没有关系。你只要会水肺潜水，就是你可以背气瓶然后潜到水底，然后你关心海洋，然后你就可以参加珊瑚体检。那珊瑚体检其实是由美国加州一群科学家就是发展出来，所以其实 Reef Check 这一套系统，就是格式啊、什么指标什么，是全球都共用一套的系统这样。然后，但是现在的困境呢，就是其实做了十年，那发布的状况就是每一个点就是有一个部落格的文章，然后数据是长这样子，所以其实就是每年都很认真做，然后还做办记者会，但是感觉好像大家都不知道说那台湾海洋到底什么状况，然后好像也没有感觉，比较没有共鸣。所以我们想的是呢，是不是可以有一个网站或一个视觉呈现方式，就是调查点不再是什么部落格文章啊，就是你可以点进去，然后那个就是看数据的方式呢，就是比如说有几只鱼，就真的有鱼，然后所以如果这边状况很好，你一看过去那个图就是啊很精彩。那如果调查的数值很差，就是看过去就只有水，就没有其他东西。然后另外我们也希望说，因为很多潜水客很会拍照，或许他没有调查，但是如果他提供照片，我们就可以训练一些人提供简单的指引，就你就在键盘上就可以帮忙指认一些底质啊物种的标记，然后又增加更多的海洋观察记录。然后所以其实我们就是想要做到的是，因为海里面的状况其实大家真的很难看到，那真的能第一线看到其实就是潜水员。那所以我们希望能透过潜水员的眼睛，让大家看见更多海洋的状况。那另外就是因为今年已经是珊瑚体检第十年了，我们真的很希望今年能够有比较好的呈现方式，让大家可以跟海洋做更好的接触。因为其实海洋状况真的很糟，路上的情况如果你觉得很惨，海洋就是在乘以50吧。可是大家真的因为看不到，所以都很没有感觉。那今天呢，其实我们是就是想要如果有兴趣了解珊瑚体检怎么设计的话，可以来找我，很想跟大家介绍，因为真的很有趣。然后另外就是怎么样资料视觉化 cross 搜集，或者你对海洋议题有兴趣的都可以来找我，谢谢。